本集节目由情趣职人赞助播出。每一瓶 INT 原料来自巴西热带雨林天然植物萃取，巴西丁香和薄荷提取物，天然植物草本精华，具有降敏成分，延长时间锻炼，巴西独特配方，让你男人雄风觉醒，尽情享受爱爱时间不受限，来场激情的肉搏战，延长享乐，冲刺爆发。情趣职人，台湾最大情趣品牌代理商，各种情趣用品、成人玩具、情欲提升商品等全球知名情趣商品应有尽有。欲火难耐时，立即 Google 搜寻情趣职人，解决你的问题，最懂情趣，最懂你的情趣之人，现在全馆满千享八五折，快点手刀下单！激情肉搏战，激情肉搏战，首先激情肉搏战是爆发肉搏战。情趣之人愿意再找我们第二次业配，很开心耶！怎么突然变这么腼腆？因为我们算是第一次，就是有一个厂商回锅又来找我们合作第二次吧，这样就是我们代表了小刚，就是他的能力是有目共睹的。小刚的带货能力，对啊，小刚，你知道你那时候让我就是好奇到我淘淘生日的时候，我就送了淘淘 R20，因为那时候小刚小迪不让我把手插进去试试看那个吸吮能力是怎么样嘛，啊，然后淘淘那个就是因为是全新的啊，所以我就有试插进去，你知道我手指是整个被吸住哎、欸，真的是那个吸。毅力真的很猛哎、欸，我有被吓到，然后我就我想说哇，谢谢小刚，谢谢小刚，哎、欸，也谢谢情趣职人让我们认识这么好的商品，哎、欸，说得好啊啊，哎、欸，因为真的这个节目一播出以后，朋友小熊就打电话来了，小熊、欸、那个真的很那真的很刺激哎、欸，小熊他说我以前也玩过哇，好刺激哦，小熊就是我们一个也是好朋友，哎、哦欸，那今天我们 CP 职教主又要来看我们就是推荐什么样的产品呢？好的，那我们这次说到情趣职人的两样商品，那也是让我的好朋友小刚好不好来使用了。哦哟，那为了这个故事讲解起来比较顺利，所以可能就是以第一人称好不好，就是我就是小刚好不好，这样来介绍比较简单。我以为你要邀请小刚来这样比较单纯一点。好，假设你是小刚啦。对对对，那第一个是说小刚真的是非常开心，就没想到哎、欸、又有东西可以玩了。哦，哎、欸、因为小刚就是喜欢体验东西嘛，各种体验。第一个商品它是叫做巴西 INT Vibration 大麻籽油爆跳式高潮液。哇，高潮液。第二款呢叫做巴西 INT LAST 男性活力保养持久凝胶，总共有两款，但简单来说呢，我们就这样分类好了。巴西大麻籽油那个就是让你涂了以后会爽快的，爽啊，涂了会爽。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持久嘛，那顾名思义就是让你可以延长你的这个雄风的时间。哎、欸，两个其实这个取向就非常的就是分开啊，功用完全是很不一样的。到底哪个先选呢？那当然小刚就是想了一下，那不然就是先试试看大麻籽油吧。对，因为我觉得一般人其实听到大麻这个字会有点兴奋、嗯、对啊，就是会嗨起来。对，感觉就是会嗨，然后到底涂在懒觉上面是什么样的感受呢？应该从来没有过，你知道吗？之前 R20 配的是润滑液，是一个中性的水成分，但这次涂的是刺激感会更强的。嗯，反正他就挑了一碗，夜深人静的时候就涂了一下。涂了它，它很像那个吸收露，你知道吗？就用压的、哦。那其实只要一点点的量，感觉是差不多了。对，所以你就是涂在你的小老弟上面，然后小老弟就哎呀哇，是要帮我保养了吗？还是怎么样？那你就要把那个一点点的这个精华液涂均匀，然后哎、欸，其实很快哦，速度很快哦，大概只是3到5秒开始凉了哦，这感觉有点像是你的小老弟吃到了这个薄荷口香糖的感觉啊。那好吗？微凉，没有到最凉的那一种，就是一点点凉感，感觉已经马上有发挥一些效果了。哦，对对对，那接下来就搭配 R20 开始玩咯。哇，连续技咯、哎、对，哎、欸，连续技一个 combo 对，然后其实大概三到五秒的时候是有点凉感嘛，6到10秒的时候，我跟你讲，哎、欸，热血沸腾。竟然是热血沸腾。有没有玩过天堂？你知道勇敢药水吗？不知道。勇敢药水一喝以后，他会说从你的身体深处感到热血沸腾。小老弟喝了勇水，哇，对，那搭配 R20 其实哇，那个兴奋感跟感官刺激多了非常多。因为本来 R20 就是有前中段嘛，然后搭配这个大麻籽油会有点热热的凉凉的，其实整个体验是哇到另外一个境界，更敏感的吗？感官放大的感觉吗？整个哇 一出大戏在那边，一个交响乐在那边哎、欸，他竟然说
交响乐，真的就是这样，就是很热血。那我好奇，就是这个大麻籽油，它大概功效会维持多久？一直维持到就是你整个 finish 以后，就是还有一点感觉。哦，那也好奇问小刚一个问题，是说在感官放大的情况下，你会不会很容易缴械出来啊？哇，缴械，这感觉是看每个能耐的。哎呦，所以这个小刚的能耐很不一样。但如果说小刚，我们说100分好了，就是100分是一个时间段，那我觉得涂了以后，因为感官是真的被放大，小老弟就觉得哇，好丰富，好丰富，好多交响乐，这样很刺激，好听，好听，热热凉凉，热血沸腾，我觉得可能变80吧，哦、你的缴械时间会缩打个8折这样、哦、啊。但是获得到的刺激，那么视觉、听觉享受，小老弟是非常满意的，非常特别的体验。对，因为有时候其实，在快乐的时候，不见得是说你一定时间要很长。对对对对对，重点是那个过程，那个过程像烟火一般的绚丽。我觉得大家其实不用担心说，毕竟要涂到老二嘛，不要换个词啊。不对啊，你刚都已经讲懒觉了，有什么差？你知道近期小迪不知道什么都会讲懒觉，从某一个礼拜开始，他会突然讲话，突然就一直在讲这个。对，然后我跟石稿都有被吓到，我想说，哎、欸，他怎么突然这样子在讲话？因为讲懒觉好像大家回馈比较好，就是大家会笑，不知道为什么。因为最近那个啦，抖音热门影片就有一个是说我可以看你懒觉嘛，就被洗脑了。啊，对啦，在这里，原因在这里啊，原因在这里，找到原因。好啦好啦，涂小老弟，对，我觉得大家可能会担心说，哎、欸，这个东西涂在小老弟上面，会不会就是小老弟会有点刺激啊？嗯，因为小老弟其实是有个孔的嘛，马的眼睛，对，就是有时候你一些可能沐浴露进入到那个孔洞的时候，其实会有点不舒服感，是会刺激的。对，但其实涂这个完全不会有感觉。哦、对，我觉得它是适合打造来做这件事情的，它、啊、就是生来服务你的小老弟的。那我想知道，小刚用完那个，那他隔天几点上班？就是小刚大概好像3点多才睡到。公司，大概下午3点多，所以小刚被榨干了吗？对，真的有用，可是也不全然啦，没有说用了你隔天一定是3点起床啊，这有点太夸张了、啊。但多少有点就是影响，因为太快乐了，太快乐隔天都有点睡过头。接下来小刚使用了第二款产品嘛？对，我觉得第二款老实说真的是小刚最好奇的产品。常常会提到说，哎、欸，男性可能想要持久一点，那不管是一些比较持久性的保险套，或者说这种涂抹式的，到底效果如何呢？持久多少？啊、真的很好奇。反正小刚也是挑了一天月黑风高，寂寞难耐，就玩了一下。寂寞。涂完以后其实会有一点微凉感，一点点而已，然后接下来就是又配上了 R20 连续剂又来了。对对对，那因为这款是持久嘛，所以其实在玩的过程中我觉得没有那个大麻籽油这么兴奋，这么刺激，但这过程中你会渐渐的觉得，哎，其实比较没这么敏感了。哦，对，因为我觉得它其实是有点降低你的一点点敏感度，然后来换取这个时间的延长。这样会爽吗？因为就是如果你不敏感不就不爽？哎，还是很爽。欸、很有说服力，我跟你讲是很爽，我跟你讲这叫顶尖对决。小刚特别期待那一晚就是顶尖对决。对， R20 是飞机杯的神器嘛，就真的用过的，你看小熊都说太刺激了，真的太刺激了，一个是可以让你玩得很开心快点缴械，那一个是让你持久，那到底谁赢呢？哇，矛盾大对决、欸、就是要矛盾大对决、啊、对啊，对，所以小刚就觉得，哎、欸，这个实验很值得尝试，那就玩着玩着，就是哦，可以理解为什么持久了，就是它降低了一点敏感度。可是 R20 还是在一个给你很多很刺激的一个状态下，一直持续的输出给你，然后就是两个一直交错，一直交错，哇，然后一直到最后，小刚决定说，哎、欸，不行，好像有点太持久了，不然大麻籽油也加入战场好了。哎、欸，想睡觉了。想睡觉了啦，想睡了，那时候也很晚了。哇，懂了吗？Triple 哎、欸、，Triple 靠谱、欸，懂了懂了，对，就会觉得哦，我理解这个延长的效果跟整个感受是如何了。然后呢？对，可是哎、欸，又刺激又敏感，因为 R20 带给你的这个感官，然后可是你又持久，就是你必须要 finish 你才可以睡觉啊。哦，然后嘞？那哇，哎、欸，太复杂了，太复杂了。哇。哎、欸，多重宇宙哦！我跟你讲，如果用你一般的手术的话，可能是没办法 finish 的，还是继续的一个在一个多重宇宙的世界里面。那最后呢，有一招可以让你加速。就是转速要拉高、哦、对，那转速拉高一阵子后就是可以安心的睡觉了。啊，转速要拉高，对，大麻籽油参战可能还是有点抵挡不住哦，这个矛与盾 R20 跟小刚的手熟，然后还有大麻籽油，然后还有持久液，这四个东西在小刚的小老二上面产生化学反应，攻防战呢、啊？对，拼手术才可以终结孤单。才可以睡觉，想睡觉了。回到刚刚那个量表，100分的话，那如果用了持久液之后，那个100分大概会扩张到几分呢、啊？我觉得也许150吧，150吧，可能吧。这么久哇？我觉得因人而异，因人而异、
哇，哎、欸，完全可以想象小刚那时候一定很困扰，因为小刚有时候是偏没耐心的人，所以小刚一定小刚看影片都会那边挑着看，在那边撸这么久，一定想说怎么还不结束？欸、小刚本来是觉得很好玩的，矛盾参战，然后最后得到一些结果，其实很有趣。哎、欸，小刚真的很会做实验，身体力行，最后就是在洗澡的时候还在回味说，哇，哎、欸，败给这个持久力了，越厉害了。哎、欸，兄弟们都上了，但还是哎、欸，他真的还是有点厉害哇！这样听起来很棒啊、欸。其实就是两个个性非常鲜明的商品，然后就看说你今晚到底有什么样的需求，对，然后来搭配着使用、嗯。我真的很喜欢听小刚分享他的老二在遭遇的事情、欸啊，其实都很巨细靡遗，而且真的就很有感觉。就身为一个男性，听到都觉得哇很有共鸣，然后觉得哎、欸、产生很多好奇。这边还是要跟大家讲，就是还是选择适合你的产品。嗯，有一件事蛮重要，就是至少可能要跟自己的伴侣确定好他是不是 OK 这项产品。对，就是我觉得可能要先问好，因为我最近才在看在 Dcard 上，就是有看到有人因为这件事吵架，就是因为男生就是偷偷摸摸，但我觉得这些事就是可以直接问，如果不行那就算了，那如果可以的话就可以一起来玩这样。嗯，哎，没错，必须要尊重彼此。没错。没错，必须双方合意。嗯，合意，合意请交。哦、我就知道小弟，对，很好 Q。那就是这两项产品的话，都可以借由我们资讯栏里面的连结点击购买，然后现在满千有85%的优惠哟、哦。哦，所以如果上次有人被 RS 打到，你就可以知道，哎、欸，原来这东西就算你没有伴侣，还是可以靠 RS 来玩。对、啊，但如果你有伴侣的话，哎、啊欸，也可以当做你们一个情趣小商品，小情趣，没错，增加一点不一样的体验。也真的很谢谢情趣纸人又再度找我们合作、欸、希望可以让他们也是满意、啊、然后下一次再来，这样我们可以有源源不绝小刚的故事。好的，那就来一场激情的肉搏战吧。哇，侥幸毛与盾大对决。哎，小刚真的懂玩呢、欸、没有，小刚只是想睡觉。欢迎回到色情守门员，我是石膏。我不是石膏，但我为什么刚刚要跟着一起唱？我是阿强，我是小迪。阿强有什么要分享的？真是难得，这今天我真的是逮到了一个机会。哦、当下发生的时候，我马上说我要在 Apple Podcast 把、不 Apple Podcast 是什么？我要在 Podcast 里面讲这件事。哎、欸，你笑什么笑、啊欸？你最近这个讲话失败率很高哎、欸。Apple Podcast，Apple Watch 讲 Apple Podcast 高到有点担心哎、欸，这是不是有什么？他这礼拜就是，比如说他南京东路，他就在那边讲，哎、欸，你我们等一下要去那个南京，就是他讲不出来，然后最后讲什么南京东路什么的。南京东路，然后不然就说，哎、欸，因为这礼拜我们周边开卖嘛，然后他就在那边说什么，哎、欸、哎、欸，你觉得两件罗马有超过一公克吗？欸、请问小迪，你听得懂他在刚才讲什么吗？罗马迪克战队是不是、啊，有没有超过一公克？他要讲一公斤，就是他每次都讲一句话，然后你还要去通灵，说你到底你刚才讲什么？对耶，哎、欸，这一两座超严重的，太严重了，怎么会这样？也不是说你到底是在攻三小，是就是你到底刚说了什么？问号？对啊，真是不好意思啊。那我刚刚是要讲什么？我刚说你要在 podcast 上分享这个故事。其实这故事说不定很废，但这是一个日常生活的一个新发现。哦哟，但是因为我姐最近回来嘛，然后我们家今天就一起就是四个人去吃热炒，然后 by the way 那个热炒是白饭免费一直供应的，舒服。我吃了两碗饭。好，但这是题外话，故事有点悬哦，我也有可能讲不好，但我先试着讲讲看。就是因为你知道这家热炒店我姐之前有来吃过，所以其实我姐就会跟我说，哦，她跟她朋友会来吃。接下来是一段她跟我妈的对话，我妈就问她说，哎，你这家好吃吗？你有来吃过吗？然后我姐就说，我跟我朋友会来吃啊。然后我妈就问她说，哈，什么意思？你有来吃过吗？好吃吗？然后她就说，我跟我朋友会来吃啊。然后他们那段对话就 loop 了大概3-4次。我就想说，哈，发生什么事？就是我姐不就说她跟她朋友会来吃，为什么我妈要问她说，所以你会来吃吗？我就想说，我刚想说是不是我妈的那个脑子越来越不好了，不好使。然后结果没想到，后来我爸也是听了这段，他就说，对啊，那你有没有来吃？到底有没有吃过？这样我们才发现是说，我跟我朋友会来吃啊。对，可能不知道是我爸跟我妈来讲，他那句是一个问句。如果你要回答他说你有没有来吃过，你必须要说你有来吃过，或者是我觉得就是我之前有来过，你必须要用过，不能用说我跟我朋友会来吃。然后我就在想说，这个事就是语言随着世代的不一样，它在改变。哎，你听得懂我跟我朋友会来吃这句话吧？
嗯，听得懂。然后可是我爸妈真的是听不懂的哦。哎，你现在有开始在听懂我的意思吗？我完全听得懂，对，你这个讲的蛮好的，逻辑逻辑算蛮清楚的。 我刚很努力的，你很努力，我绷紧了我的神经。但就是因为我目睹这一切，然后本来是想说我妈是怎样，就是怎么了，然后就没想到我爸也就是跳出来说，你就是要说我来过啊，我跟我朋友来过。那我就觉得这件事是一件很特殊的情形，就是我目睹了这个一个语言学的发展、哦、就是可能某个货或者是、哦哦、不是货，我又讲错话了，我刚皮松掉了。就是如果你用会皮松掉了，或者是用你爽什么这有什么好爽的什么叫皮？什么叫皮松掉了？他是说他的皮没有绷那么紧了，因为他刚绷得很紧。你看，他要通灵，对不对？哇，松掉了，松掉了。皮没有绷那么紧，就是皮松掉的意思。皮带配肉松。我就在想说，你们有类似这样的经验吗？就是发生说，哦，你可能在讲话的时候，你爸妈可能听不懂你在讲什么，因为他不是跟，就是他们内辈不是这样在讲话的。哎，我有两个分析。嘿，你说。第一个分析是说，哎，当你前面在 loop 你们爸妈跟姐姐对话的时候，哎，那时候我觉得没有问题。哎，是啊、哦、我觉得没有问题。那为什么呢？因为我在想、嗯、我不知道啦。哎，你爸妈是不是想问说，哎，你有没有来吃过？那他的意思是不是想知道说，哎，你有没有来吃过？那好不好吃？那你会推荐什么？是吗？哦，我懂小迪的点了，我懂了、啊、懂了懂了。你那时候当下的确就是要说，哦，我有来吃过啊。长辈有时候在问这句话的时候，哎、欸，像我爸妈肯定会问我说，哎、欸，你有没有来吃过？那其实想知道就是说，哦，我有来吃过，而且就是，哎、欸，我觉得蛮好吃的啊，因为他们想要知道说这家餐厅是你推荐的，好吃的，然后可能哪些菜色会觉得好吃。所以我刚才就会觉得、啊、他们要的答案可能是偏向这个，他们要的是精确的答案啦、啊，也可以这么说，对，因为他们可能也想要延伸问的是，你有来吃过，但其实代表说，哎、欸，你推荐嘛，那菜色哪些是好吃的这样。对，刚想你讲，我也感觉到，就不然以为你刚刚是要讲的好笑是。就是你姐一直不愿意正面回答这件事啊，因为你一直问她你有来吃过吗？我就讲、哦、我会来吃啊，就是对会来吃，感觉像也是很像在北兰。那我刚才第一个想法是这样啦，就是第一个分析。第一个的话是说，哎，我觉得我爸妈也会有类似这个状况，哎、欸，嗯，就是说有时候你可能教爸妈一些东西，他可能只要学这个步骤一二三以后就可以学会了，可是他有时候其实没有想要听你讲话，他没有想要学，他只想快点你帮他弄好，得到那个答案。对，所以当他问的问题，然后你姐的回复没有这么的 match 到他的这个问题上的时候，有点不一样，他就有点错乱，他没办法去转化成说，哦，你跟你朋友会来吃，就代表你有来吃过，然后有回答到我问题啊、哦我觉得有时候对我爸妈有类似的状况，嗯。当你没有回答的很精确的时候，他就会觉得，哎、欸，你其实没有回答我问题。这个分析很不错、欸。哎、欸，那我也好奇，哦、就是、嗯、你们会讲应该会吗？比如说有人问你说，哎、欸，你今天会来吗？你讲应该会。我会、欸，我也会讲应该会。那应该会对你们来讲就是会吧？没，我应该会是不会。我、哦、看真的假的？啊，那小迪呢？小迪，你的应该会是我会就是会去啊。我的应该会一半一半哎、欸，可能偏不会。哦，是哦。所以你的应该会是会哦。我的应该会是会，但是我其实不想去，但是我会是。哎、欸，那你这样开始，大家开始可以解读你了。你确定你要讲那么、那個？没关系，就是我的应该会是，其实我内心没那么想去，但是我还是答应了，我最后还是会。原来是这样，差不多。对，你意思差不多。哎、欸，所以你跟我意思是一样的，因为我一半一半嘛，因为应该会可能就是偏你没这么想嘛。对，你可能因为其他事情耽搁，就是可能会嘎在一起啊或什么。然后你在应该会的这个过程中，你可以思考一下你要用什么理由拒绝嘛。所以你只要理由拒绝，就代表哎、欸、就不会去了。哎、欸，你们确定真的要这么开诚布公？真的很多你的同事跟你的朋友都在听这段话、欸，他们就會。可是我觉得一般人讲应该会，其实就是你已经知道他的态度了。对啊，但我后来其实是有点习惯应该会了、嗯，就是说我后来嗯，可能最原始的想法是说我回应该会，其实是没有那么想去。那、嗯、后来其实我只要没那么确定，或其实偏向会去，我都会讲应该会，甚至有时候我根本就会去，我也会讲应该会，就是有点习惯了、哦。对，然后我就想到说一个延伸是、嗯、我妈之前在第一份工作的时候嘛，然后那时候她就蛮常会觉得，哎、嗯欸，我应该要回家吃饭，就是上班这么累了，应该回来吃健康的，所以她几乎天天都会问我说、嗯，今天会回家吃饭吗？我都回应该会。然后有一天她就生气了，嗯、她就直接传赖过来说，应该啊，应该什么？应该会是会还是不会？然后就打了一串，大概我记得就是很长很长，然后臭干我一顿，就说什么，哎、欸，你这样到底要理解你应该会还是应该不会？哇，就爆气了。欸、值得生气但我那时候只是想说哎、欸，奇怪，因为我跟身边的人那时候可能跟 K 姨什么就是我们超常讲应该会的，就是已经习惯到就是说、嗯、哦好啦、啊、就应该是会啦是、啊、就会啊哦所以其实你都有回家吃饭、欸、对啊对啊对啊哦你都有回家吃饭不会就是不会嘛 啊应该会就是多一个应该就有点哦就是会啦好啦好啦好啦有点好啦好啦的感觉那妈妈的确会困扰可是你都有出现哎、欸、对啊我都有出现哎、欸、可是你有其中几次放鸟过没有完全没有、嗯、完全我讲应该会、哦、我就是会回去、哦、只是他就很不爽他就是
是对于这种的文字纠察队，他就心情就不好了啊。就可能你说应该，虽然你每次都有回来，但万一有一次你就是没有回来，或是 对, 對、啊、有一点不确定感啦，的确会有点不安感。对啊，哦，欸，你该不是要查我有没有讲应该会吧？我现在就来搜寻 LINE， 我看我们到底有没有人会一直在应该会。应该会应该不是我，我好像我应该不会这样吧？哎，欸，你突然开始一直疯狂讲应该之后，我就开始紧张了。石膏小迪阿强里面有17则讯息，有应该会。哇，如果搜寻可能啊，我跟石膏的讯息有81则，但我们看起来五五波。可是可能我也很常用，我发现，啊啊，那可能会呢？欸，你今天会来吗？可能会。可是我觉得可能会有一种上对下，就是哦，我可能会来哦。但是你很喜欢超意，什么？你都不要什么上对下的意，他超会超意，跟那个不读不回还已读不回一样。我就是不想回。超意哥可能有，不是啊，就是这个感觉 ，Kimoji 可能会哦，跟哦我应该会，那个情感不一样，是吗？是吗？一样的吧，会就会，不会两个就是比较不这么确定的一个说法。回到刚跟妈妈的对话，就是如果我刚套用到我的情境，如果我是你姐，假设我今天一直人家问我说，嗯，啊你有去过吗，然后我一直讲说哦我跟我朋友会来吃啊，就是其实是我不想肯定的跟他说真的很好吃，啊，就是我会来。哦不是欸，那是完全是一个，你知道我那时候我爸跟我妈下的结论还是说我姐中文很烂，然后我想说这是什么，直接开始你姐从国外回来，对对对，就刚好有个理由可以讲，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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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就开始抨击他说中文很烂，然后我觉得我没有啊，因为我听得懂他在说什么啊。那我要讲这个第二故事，就是我们就吃完饭嘛，然后我就跟我姐这样走回来，进电梯的时候突然发现我们对面的四楼邻居也要跟我们搭同一台电梯，嗯，反正就是那个爸爸就看起来就很开心啊，背着那个小孩在那边晃，然后那个小孩就腿很长，就是一个巨婴，然后情况就是我们在讲说哦小孩很可爱啊，然后我姐就问说哦小孩现在几岁啦，然后就说哦他现在1岁，然后可他那个腿真的很长，然后所以我姐就说哇腿好长哦什么什么的，然后我就说对啊是巨婴欸，然后我没有多想什么，我们就离开那个现场。回到家之后我姐就说你刚怎么可以说人家小孩是巨婴啊，你知道你讲他巨婴的时候那个爸爸的脸绿了一下，欸，你要讲人家腿很长啊，就是巨婴很不好听欸什么的，反正他也把这件事跟他朋友分享，然后朋友也在那边狂笑，就是说你怎么会形容人家的小孩子是巨婴。我的结论就是说哇我真的是会被爸爸妈妈讨厌的那种阿姨耶，哦，对好，但结论就是欸，巨婴有失礼吗？爸妈听到小孩是巨婴不好吗？巨婴代表他成长茁壮，他身体状况很好啊，哦，对啊，哦，请说我看一下你们的看法。应该说我觉得巨婴对有些家长来说的确可能有点比较没那么适当啦。真的哦，如果你看到一个女生如果她胸部很大，你不会说哦是巨乳欸，你会形容他身材不错吗？对，你知道吗？因为巨婴有时候会代表说，就是比较胖啊，比较大，啊，很大只啊，就是因为巨婴就代表着他跟一般小孩不太一样，就是比较巨，然后比较大。那通常不见得所有家长都这么喜欢自己小孩是巨婴，因为如果那个小朋友是女生的话，就好像被讲巨婴比较不会开心啊。他什么性别啊？这边可以讲吗？对，他是女生，哦，那可能就没这么开心。题外话，就是你知道回家之后，我姐就有跟这个故事跟我妈讲嘛，然后我妈就说：“哦，是哦，他都叫那个小孩帅哥欸，可是那个小孩根本是女的。”靠北哇，你们一家人，你们，哎，欸，你们一家人都很幽默，帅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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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欸，腿这么长，可以当韩国爸，很大，可以打 NBA 哦。那家明是女生。对啊，你看，就是所以有时候那个形容，因为巨婴其实的确有可能是好的形容嘛，就是代表营养很多啊，腿很长，嗯，可是如果放在不对的场景就有点不适。你叫帅哥就是根本没有从头到尾都没有关心人家，就是自己讲自己想讲的。对，他也不在意，就哦帅哥来了，帅哥来了，哦，我这帅哥呢。对，那如果是站在我的立场，因为我觉得巨婴对我来讲就是一直很客观的陈述啦，因为我从小就是被叫巨婴叫到大的，哦，就是现在我回去看照片大家都还是说干你这个巨婴多巨啊，然后我妈都讲到以前就是说欸你以前是个巨婴，你超巨的，不巨，我好像4500多克吧。我干超巨欸，对啊，真的，哦，巨爆啊，哦，很巨欸，很巨，真的，一般是多少？我是3600，我好像就是偏正，我是正常，嗯，2900就是比较小只了，嗯，超过4000应该都蛮巨的。整个那个育婴室里面就有一颗肉球特别大颗，那就是我。所以我觉得从小听这个故事听到大，我就觉得哇，我甚至觉得这是一个夸奖，就是哇，啊，好巨哦啊，这是对对对。很棒啊，就很大只啊，我
会觉得是一个蛮棒的形容词。对啊，这个小孩就是对啊，头好壮壮。但理解啦，我觉得的确是夸奖人应该要讲他腿很长。对啦，腿很长是一定大家都可以接受的，就腿很长。对对对啦，这种归类我们归类在不会聊天，就是其实没错啊，就是不会聊天。这个状况其实跟 K 一很像。K 一就是很常在一些关键场合都会讲错话，就比方说、以前 K 一可能有一些场合是要送一些长辈，比如说水果礼盒好了，然后他爸妈特别交代说，哎、你这个水果礼盒就是要送给人家，然后 K 一就是很容易紧张嘛，所以那个人如果收到礼盒，他就说，哎、你干嘛？就是你们这样破费了，不需要，不需要了。然后 K 一下一秒就会说，啊，不会了，不会了，这别人送的。然后他讲完，他才会意识到说，干，就是就算这是真的，他也不能讲出来。然后他就会很后悔，为什么我当下会讲，哎、这是别人送的。正品啊，但就是跟阿强很像 ，K 一很常在很紧张的那些场合，他就是会喷出来一些不该讲的话。懂了，好像是有点类似。下次就要说，哎、请大家都不要跟我犯一样的错、但是还好，就是还有人比我更烂，因为有人一直说他是帅哥，帅哥就是，就是我至少我还是有好好的观察他，帅哥真的没救了。哇，他完全没有去想说，哎、他是男生女生，那我要叫帅哥或美女，没有，就是哎、帅哥，对。哇，你妈才是最棒的。我妈才是最后那个 OG， 就是对，但是就是我 这次今天要讲的这两个故事都发生在同一天。哦，我的家庭真可爱。这真的是社会化，就是一个学习，就是真的要多互动才知道什么场合讲什么，然后别人讲什么适当，那我讲了什么犯错，那下次不要讲。对，真的是这样。可以理解。我想到一个故事，就是其实小迪以前也不太会跟女生聊天，你知道吗？我不知道。我真的。我国中就是好难想象哦，怎么可能、我国中的时候就是跟一群就是男生臭男生们，就是大家玩得很开心，可是碰到女生的时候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跟他们聊天，我会想说我会不会讲这个话会得罪他，然后什么，我就想很多。所以我印象很深刻，以前分座位啊，我旁边坐女生哦，然后可能因为一次坐座位可能就要两个月以上嘛，下两个月再换人坐，然后例如说我旁边坐一个女生，我可能那两个月我几乎不会跟她讲超过十句话那种，就真的我不太会跟女生聊天这种。然后我是随着因为高中有人叫我相公嘛，就女生是很主动的，这样我才慢慢学习说哦，原来如何跟女生讲话是比较得体，然后我可以怎么样跟他们互动。对，可是都这个东西一直是我学到大学大三大四我才慢慢越来越比较成熟一点。然后我记得我大一的时候，我觉得我还是不太会跟女生讲话，然后因为那时候系上大家已经玩得很疯嘛，但我觉得我还没有这么的会跟大家 social， 男生还可以，可是女生也可能不会。然后有一次就在路上，可能我们几个室友然后遇到一群女生，然后那个女生穿了一个粉红色的鞋子，可能是粉红色的 Nike 还是什么，就全粉红的。然后那时候我不知道为什么就特别嗨，很嗨的就哎嗨大哎你们好啊什么哎要去哪里啊，说你怎么穿这个粉红色的鞋子？我说好丑哦。然后讲完以后，我就吓到了，我想我怎么会这么脱口而出？他们两三个女生，然后我们两三个男生，然后这边好像就是尴尬了三秒，因为怎么会这样讲话呢？对，我也不知道。你后来还要跟那个女生，你还要跟她讲话吗？还不错那就是后来就 没怎么样。对，我好像懂你在说什么，就有时候太兴奋，可能只是想跟朋友吐槽一下，说你怎么穿这件衣服？对，但是你没有拿捏好，对，没有拿捏好那种开玩笑的感觉。可能跟那个跟你刚才那个巨婴肯定类似，不小心脱口而出了。我觉得是不该这样的。对，感觉思考好像没有这个学习的历程呢、就是。你说失言吗？你是不是天生就很会跟女生相处啊？没有啊，是不是啊？我觉得你就是啊。思考应该是我们三个里面算应该是我们三个最谨慎的，就非常谨慎、应该是偏话最少吧。我如果比起来，对，话少的确是少说少错，可是你也是最谨慎的，因为你会评估你跟对方的关系跟距离来决定你会多热络这样。你是政治正确审查委员啊。对，就是、我们两个有时候会有点我你知道、我是失言王吗？这也是小猪。虽然我可以去察觉一些东西，但有时候你知道你没想太多的时候你还是会对，所以情况就是说脑冲的行为，你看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小迪会说出我可以上去吗，就是因为他在我旁边被洗脑，就是他有一点脑波，就是不太确定到底是怎么样，然后我就一直说可以啦可以啦，哪会有人在意啊，可以啦，然后就看到人家脸绿了这样。对，那个当下可能真的也没想到说是不是应该多问一点人，或是说他想都给予大家这个正向回馈嘛，所以他什么都会觉得很好笑。对，真的是，我真的太危险了，很抱歉，正在社会化的过程中啦。对，我觉得阿强分享这个蛮不错的，因为有时候跟邻居互动啊，就是对啊，
尤其在电梯空间，其实更难拿捏了。因为你那时候是一个被压迫，就是很急迫，就是怎么办？要表现友好怎么办？然后脑中闪过是，我觉得的确是就是闭嘴。OK 了，保持微笑，下次不讲话了。哎、欸，那你们都没有什么本周要分享的故事吗？这礼拜就是因为已经大概过了7天了嘛，跟导回相处，然后我今天突然间有一个哇灵感呢，我仿佛看到一个家庭的样子。哎，就是说导回啊，因为他现在其实是住在工作室嘛，嗯，对，然后每天早上可能9点，老师都会去喂他吃早餐。嗯，我本来都觉得这都是我的责任。对啊，对，但是他开始去了第一天、第二天、第三天之后，我好像也就默认这件事情了，就觉得哎、欸，好，那我好像可以不用这么早起。所以他跟你待的时间待到那么晚，他隔天还是很早起来喂导灰。哎、欸，对，所以我感受到了，就是说，你看，在一个家庭里面，就会有一个角色，他是专门就是把一个小孩完全顾好的人，不辞辛劳，然后不管时间，然后他就是会在那个时间点，他就会出现，真的是对。然后我就是那个只会花钱，以为我一直砸钱就可以得到一切的爸爸的那种感觉。你要什么最好的，我全部买给你。哎、欸，哦，真的是这样，没错哦。这两个投入的东西是完全不一样的，是有落差的。那但就是仿佛是一个家庭里的样子。哎、欸，真的是、啊、一个缩影了。对，所以我就开始检讨这样子的关系了。就是如果以后有一天成立了一个家庭，那我可能变成这样子，我就会跟我的儿子越来越不亲。然后有一天他突然间转眼间他就国中了，然后他就跟我叛逆，然后我就会想说，哎、欸，你的学费什么，我买给你最好的东西，为什么你会这样对我？对不对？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剧情场。所以我今天走在路上，我突然间觉得好悲痛，我不能变成这样子的父亲。但我看来可能没这么糟啦。第一个是说，你不只花钱嘛，你还要付出一些行动，让导灰过得舒适。那导灰都看得到。如果你换成是小孩的话，其实小孩看得到爸爸的付出啊。我觉得这是一个，你不是只是给他钱啊，你没有让导灰自己去买东西啊，就是你是在帮他打造，就是一个好的环境，是一个啦。然后另外是因为导灰感觉自己大部分也玩得算开心。对啊，就是不是说小孩因为有时候小孩是想要找爸爸，然后爸爸不理他，因为我在忙还什么，但你不是这个样子啊。对，也没这么糟糕啦，就是你刚才讲的好像有点好像你只花钱而已。但这个情况就是说，爸爸在的时候他都可以给你需要，但是爸爸经常不在、嗯、对，我可能内心觉得有点对不起他的是每个9点10点我怎么都没有办法出现。如果今天换算成他真的是一个小孩子，那如果他在每一个时间点其实需要我，但是我都觉得哎、欸，因为有另外人去处理，所以我都不出现、哦、那会不会长久下来造成一些影响、哦、哎呦，爸爸 那你星期一会9点10点起床吗？我不知道。应该会，应该要啦，应该要。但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分工合作啦。对，就只是在想他触发了一个思考，是我之前没想到的，就是当今天家庭是很多人一起组成的、嗯、那到底怎么分配，然后这个分配到底是不是公平的，然后到底能不能让每一个人都在这里面得到满足、啊、这件事情我觉得他是需要沟通，然后他是需要，不知道他是需要调配的，不是一些人一厢情愿，我觉得是这样就是这样。哦，嗯，对，我觉得的确需要沟通。虽然才7天，我就深刻体验到这件事情了。哇，然后看到老师这样付出，早上起不来是我的罩门，然后就对他弥补了我起不来这一块。但是我如果长久都依赖着他起不来这一段，那是不是我就是也没有做到我的责任或是怎么样？哎、欸，没有，我觉得情况是这样，我觉得情况是这样，就假如说如果我们三个组建了一个家庭，那个早上九点起来喂导灰的人绝对会是你啊。干懂了、oh. 你这么说我就懂了。哇，何止早上起来啊，可能晚上啊，然后铲屎啊，什么都是我在做。啊，干啦，原来啦、欸、这个说到那个我前阵子分享的梗图、欸、没错，哎，家事不属于男人或女人，而是属于那个看不下去的人。因为现在这个情况就是完整的体现在我们这个家庭里面、啊、就是对啦，石稿就是负责看不惯我们那个桌子很乱啊，然后怎么样在那边想说这里要钉那个墙啊，东摸摸西摸摸啊，所以是比较而来的啦、欸、相对的、啊、完全是相对的。 OK OK，哎、欸，对，因为每次你也是比较一下跟我们，因为比如说我们在说你很干净还是什么的，老师就说哪有啊，什么啊，什么什么，这、啊、就是一个比较的过程。哎、欸，老师可能是最高级，哎、欸，老师最高标啦、欸，加 EST、欸、对，所以如果你要成为一个好的爸爸，你就跟小迪一起养一只猫。那我跟你讲，铲屎跟喂绝对都是你，欸、这叫向下比较啊。哎、欸，不行啊！你向下比较是，你知道，修正情绪，就是说啊，你看小迪这么烂啊，我这样其实很好了。但你要向上啊，你要向老师那个，你才是修正你的行为。哦，哎、欸，都可以啦。但的确向上向下，你如果跟一个就是假设在家庭里面有一个人，他把事情都做走了，你如果就真的也很理所当然让他做，那他有一天也会爆掉吧？嗯，好啦，我可以拖地。你什么的？哎、欸，不想拖的时候我拖好不好？好心虚、喔。不是、欸，可是情况是因为我拖，然后最后他也会就是不，就是可能还是会再拖第二次。好啦，这可能是，但你有。
有一个不能受控的身体，这可能没办法克服。我现在形容阿强就是说他有一副身体，但是身体他没办法百分之百操控，所以其实我同情居多，我就觉得哎、欸，你很可怜，我这礼拜一直跟他说哎、欸，我很同情你，你真的要注意啊，你很辛苦，我知道你怎么样我都不会骂你。他这礼拜就是走着走着，他突然间就整个人就是滑倒，就是要整个人仰马翻那种滑，然后我就想说看怎么了，就是所有人都吓到，然后就说哦没有，因为我第一次来工作室穿袜子，我有点不习惯这个抓地力。我想说哇，干这样也可以。我下一秒我就开始说哎、欸，没关系没关系，你的身体我们都理解，你要自己要小心，你已经没办法judge这个人。然后不然就是他上礼拜就是因为他有带高高跟那个章鱼来工作室嘛，然后他就有喂他们吃饲料，那最后他们也没吃，但他最后在收饲料的时候啊，就是掉满地，然后掉满地他就很开心，就说哎、欸，你看我掉满地老会来吃了哎、欸，哇我这样我还不用下去捡。你哇这番言论我就想对哦好也对。也对，也在旁边看得很开心哎、欸，你看他吃了。哦，有啦，因为那时候思考都说你有一个无法控制的身体，他也自己也有一个无法控制好的身体。对啊，所以他某方面能同理我那个无法控制、啊、他是那个就是容易生病、欸、然后身体不太好嘛。对啊，对，所以其实小迪才是我们这里面最可以控制好他自己身体的人。哎、欸，没有，小迪上礼拜比较少出现啊、哎、你知道为什么这故事都没有小迪吗？为什么不知道为什么，可是小刚试的很累，他都没出现，起不来啊。小迪被这个控制住了，他被一些东西控制住了，他床控制住了，真的哎、啊。所以大家都有自己的 issue， 都会被某个东西控制住。你们其实都养猫养蛮久了，尤其小迪更久。对啊，那我因为我才养猫七天、嗯，我就突然有个体悟，是这东西好像一个家庭哦。的确是啊、嗯，真的是。所以我就很好奇，那你们之前怎么看这件事情？我自己觉得啊，其实养猫就真的是有点像在养一个小孩的缩影。我自己看了、嗯，因为我看我有几个朋友他在管教他家的猫咪的时候，你知道有些人是会骂猫咪的哦，就真的是会骂猫咪，就是有人、嗯、就是我大概看到说，哎、欸，如果他有养宠，我有养小孩，他其实哎、欸，我觉得是有点类似的，嗯，就他会说，哎、欸，你不能这样说，哎、欸，你怎么这么做？我要打你，或者。是一些处罚，就是有时候会对他的宠物是这种样子的，对，所以我自己觉得真的养宠物很像一个缩影、欸、因为你可以决定你要怎么跟他互动啊。我完全懂哎、欸，我跟我一方面、嗯、我自己也是觉得，因为你知道就是那个冰柚他家也有养猫嘛，也有养狗，嗯，然后他们就是真的超会养猫或养狗的人哎、欸，可是他们把那个猫或狗养好，就是因为他们都会去凶，就是会要让他们知道界限在哪。Oh. 然后可是因为我的情况就是哎、欸，你想怎么样就怎么样啊，就是、欸、你开心就好，不想要那样就是骂他说你不要咬、嗯、就是我会希望他开心就好、嗯、就是我那个情况是这样、那回到我养 Studio 养了十几年了、嗯、那我跟他互动其实就是我跟他就一起相处吧，他就是我的朋友，我是他的朋友，我尊重他，他尊重我，然后我跟他很多情感的寄托，他很会跟我撒娇，我也很会跟他撒娇，然后我会跟他讲话，他也会跟我讲话，我说哎、欸、Studio 我们认识这么久了，然后怎样的哎、欸，你记得我们搬过家吗？我尿过你猫砂，嘿嘿嘿像 Studio 有点时候小朋友会闯祸嘛，那我应该真的都没有凶过他这样、嗯、我就有一次我被他吓到，就是他把我的床头柜的水打翻了，然后那个杯子直接打到我门牙，然后水整个洒我脸，然后整个半夜惊醒，然后我干嘛傻小，就我也世界末日你知道吗，就是你睡到一半突然被马克杯的水打到脸，然后跟泼满水，你会吓疯。然后当我醒来我看到他一脸无辜很可怜，我说哦好啦、欸、Studio 没事啦，然后我继续睡，然后我全都湿哒哒。对，你湿哒哒你继续睡。对啊，因为我想睡觉。我想睡觉，我想睡觉是最大的。对对对，跟小刚的心情蛮像的。哎，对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在给予爱的部分，我是可以给他很多的爱跟这个情感的联系。可是我有时候在生理状况有感觉没有照顾很好，例如说他耳朵有时候比较脏啊，哎，其实有时候他有些状况，你就应该快点去解决，不管是看医生还是想办法解决。嗯、但有时候我觉得拖着，哎，感觉有些状况就会变严重，然后才去处理。哦、对，就是对啊，这就是比较没做好的地方。我懂了，小迪是一个情感支持绝对会给你给好给满的人，但是他偏懒，所以就是可能会有一些东西疏忽，对啊，或是可能也不会想到，比如说他第一天落塞，我可能会想说，哎、欸，那如果他落塞三天，那可能才比较严重，就我不会第一天我就吓到，就一定要带他干嘛干嘛，类似这样了。嗯，真的真的，因为那个你如果没有拍到给医生看，医生也不知道你在公三小。哎、欸，对，他说，哎、欸，因为我每次去他都说，哎、欸，那你再观察两三天。其实这样听起来的话，感觉其实你们都感觉是会倾听你们小孩，然后蛮会同理你们小孩，或更共感你们小孩的角色。这样听下来啦，或我只是侧面观察，但不知道这实际小孩的时候会是怎么样了。对啊，因为毕竟猫猫不会带作业回来给你看嘛。我会先观察一下我哥的表现如何，我再看看。
但其实有什么结论吗？这个就是你要真的遇到了才知道，但我只是就是会当你开始意识到这件事，我觉得就有一些事情不一样了。对，因为这个可能是以前我从来不会想到对，因为它是个生命，你其实就是必须为这个生命负责，然后说就是负责了、啊。而且某种程度它是需要你的，因为你不肯，对、啊、你不为它，它又不会像你，就自己拿钱去买。对对对对对啊！对啊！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嗯，你站在要负责的角度，你就会觉得，那我真的有负到责吗？或者是我负的责够多吗？啊！想到这件事，就会觉得，哎、欸，那是不是很多事情其实也是套用到一样的事，或者未来即将发生的事情之类的？哦，哎呦，的确是这样哦。嗯，哎、欸，可是你现在是有看得出来他比较喜欢谁吗？还看不出来。对，但我觉得，因为就算他很喜欢老师，我觉得也没无所谓啊。就对我来讲是、哦，其实这是没有差的。史丢应该也看得出来吧？可是因为史丢就是小迪是第一名啊。你爸跟你妈有差吗？完全有差、哦、怎么说我爸是第一，我爸是下一名，我是第一名啦、嗯、像以前我大学的时候哎、欸、不对研究所我出国实习很久啊、嗯、不是有时候我会出远门嘛，可能出去玩出国就五六天这种，史丢一两天找不到我，他就会找下一个顺位了，就是下一个顺位就是我爸，因为长得很像我不知道哎、欸，可是很诡异哦，因为我妈就会吃醋，因为其实我妈是对史丢更好的哦，她就是会主动想要跟史丢玩，然后对她更好，帮她挖猫砂。那我爸反而是比较就是酷酷的，也是哎，他来会摸摸她这样，可是不会这么热情的像我妈一样。对我妈就说、你看他都找你这样，对，然后我爸就会抓抓他的头，对啊，我妈找不到才会找我爸啊，我爸找不到可能才会跟我阿妈喵个几声，虽然我阿妈是最常在家的，所以曝光不见得有用。不公平，猫咪很猜不透，很有趣耶，真的很有趣，就是可以看出顺位，真的就是有他们的喜好这样。嗯嗯嗯，好啦，很不错，我觉得这是一个对我来讲是一个全新的人生体验。对啊，就是有你这是新的刺激啊，对，进入新篇章的感觉。你有觉得变快乐吗？好像还称不上有快乐的感觉，我不知道啊，因为这个担心居多，可爱甜蜜萌萌的小猫，可是他其实对啊，他想要把它照顾好，所以有很多心理的担忧啊。的确，前期感觉好像真的都是这样。对，但我现在试着在就是把我们的工作室打造成一个智能房间，就是每一样东西我都能控制。我即将下定这个 Home Kit 可以控制冷气，跟大家推荐，就是因为我们的电风扇嘛，然后我们的温度计啊，然后我们的那个监视器都是小米的，所以它可以直接用 App 控制。然后，但是因为冷气就是比较难嘛，因为我们又不是买到那种超好的冷气，对。但是其实现在坊间上面有一种，它就是模拟一个遥控器，但是它也可以连上 WiFi， 连上 Home Kit， 所以你可以直接也是在远端就可以控制，知道温度多少，然后开关冷气这样子。哦，那很有趣。对对，哎，不错吧？啊，对，因为我们还有一个灯，我们那个灯也是可以远端控制的，所以可以看监视器把它调亮调暗。你是智能爸爸。对，哎，这样会安心很多。大家想已经把眼镜拿掉再洗脸，不知道什么意思。让我说不出话来。这个情况其实真的是蛮符合，就是那种富家女，就是说爸爸什么都给她。对啊，爸爸，我也在检讨这件事情。但爸爸不在，是只要悲伤的时候，爸爸就会给钱，但是爸爸不在。爸爸给你住豪宅，但是爸爸大部分时候都不在。没有啦，我都在啦，我只是给你早上九点到不了而已。OK 啦，还是有差啦，还是有差啦。好，那以上大概是我这周的感想啦。猫猫哥哥，猫猫哥哥的日记，好不好？不错不错。好，那大家听到这一集的时候，应该也是我们周边预购的。即将倒数了，不是即将倒数，是根本就在倒数了。哦哦，八月二号、八月三号的，对对对对对，所以我们可能预购也剩几天，所以大家如果对我们的周边有兴趣的，想要买罗马迪克，然后还有或者是旺旺 T， 都可以上去选购一下。然后我们这次也有开放，就是说，如果你今天是海外的听众，对，也可以来私讯我们，也可以下定。对，就是我们是用 PayPal 付款，然后可以帮你算出运费这样子，真的舒适，让你穿起来舒适自在，搭配牛仔裤跟短裤都非常适合哦。你不要念你自己写文，哎，穿上这个罗马迪克，你就会成为罗马迪克战士，罗马竞技场，罗马竞技场。但有人真的去算套组，真的是有比较便宜，真的好像说你买一个战队套组加上一个旺旺 T， 不如你去买一个直接三小包套组，是可以便宜9块的。哦哇，他这样一夸奖，我们就知道干这。就对了，因为这个套组全部都是小迪算的，CP 值教主、CP 值教主，他有一个 Google 表单，就是在算怎么样最划算。对，可是那个听众的这个算法倒是我没有去交叉验证算出来的算法。对，好险，好险，好险是便宜的。那
那接下来我们来念几则留言。好的，首先交给阿强。他的名字啊不，他的 title 叫做我在色情守园。朋友们学到的是，他的名字叫 YTFG9191， 说旺旺，本人是个两宝爸，常常在煮晚餐或是在吊衣服的时候听听自己喜欢又可以杀时间的 podcast。 我是在石稿跟阿强把小迪绑去冲绳的时候入坑的，一开始听的时候觉得这三人也太呛了吧，不过我这人是这样的，不够呛我可是不爱的，毕竟人生已经够严肃了。现在来说说我听色情守门员学到的是，我发现当石稿强首次出现没有小迪石稿强这种排列组合、啊、三人听到一些彼此很奇怪的故事或是想法时，通常都不会打枪彼此，而是会用括弧我这个很不错括弧这个我喜欢来回答。对我来说，因为我有两个小孩，一个四年级一个小班，他们就常常有这种天马行空的故事或想法，其实我是不太知道要怎么回应他们，只能流于表面的跟他们一起来回。但是当我开始用哎、欸、这个很不错这个我喜欢来回答他们的时候，可以感觉他们好像信心增强，也比较有兴趣跟我做对话。所以我觉得在听社群守门员的时候可以得到杀时间的快乐，也可以得到一些可利用的金句，我觉得这个很不错哦。然后他给我们一个就是赞的 emoji。 另外虽然我听 podcast 很久了，但是这是我第一次留言，献给伟大的教主了。因为我是两宝爸，所以我想争取赐名宝屎，请教主赐名了。哇哇汪汪，哎呦哎，今天这个汪汪有点小声哦。哎，这夜深人静不要吵到阿妈高龄85岁，不要吵到不要吵到阿妈。哎，这边教主又赐封两宝爸为宝屎宝屎宝屎、欸、这个真的很棒哎、欸，因为我们之前不是才在探讨就是说这个东西就不能给任何小孩听吗、嗯、这样的确是不能给啦，但是还是寓教于乐的啊。对，但爸爸听可以啦，爸爸听有感触这样。 对啊嗯你的嗯没有讲什么、嗯、对啊、欸、小丁这时候应该要发表一些什么。 我有意见，我想说等你先讲、哦、好你先说、欸、你先说啊你先说。欸、我觉得这个两宝爸就是这个留言给我们相当大的鼓励。对，因为其实 老实说啊，我觉得我们三个平常在聊天的时候我们还算蛮尊重彼此的意见的想法的。嗯，对，因为我们三个其实我们就是三个也蛮不一样的人。对，但有时候你听到别人想法跟你不一样的时候，但我们不会第一时间就去拒绝他，或是哎、欸、说这个东西很烂这样的。但我们都说哎、欸、我理解你说的，哎、欸、我觉得你这个想法蛮不错的，但哎、欸、我觉得如果可以怎么样怎么样会更好，或是怎样怎样的。对，其实都会有个先认同先尊重，然后再去阐述自己的想法嘛。对，我觉得这过程是重要的。欸、其实没想到用在小朋友身上，因为小朋友有时候不见得他的认知发展有到一个很成熟可以理解这么一个成熟对话，但其实还是很有帮助、欸、对，所以我也觉得哇、欸、其实我觉得小朋友是懂的。让我想到阿强其实上一集也有讲到说，他说其实任何事情都可以有一些好的角度来看这件事嘛，就他一定有一个好的面向、嗯、那你可以先讲好了以后、啊、再阐述一些、欸、你觉得有别的你的想法再补上，我觉得这才是好的沟通、嗯，我觉得可能这就是因为我没有从我妈身上得到什么被称赞还是什么的，所以这就是我极力想要跟她不一样的地方。哦，哎，就是对啊，因为你知道，就是其实我看到这个很有感触，但也有可能是我因为我没有记忆的，但就是很少有什么我妈就是说我很棒的时候、欸。哇，哎、欸，就是或者是哦，对啊，但更小的时候我可能就忘记，但就是就没有、嗯嗯，就没有，所以我就觉得，哎、欸，这是一件很重要的事。对啊，哇，就是看到他可以信心增强，或者是对啊，真的可以有那个及时反馈、哦啊，我觉得一定对他有什么样的影响。哎、欸，对啊，我以后可能可以是一个更有自信的人啊、嗯，或者是怎么样的，就是虽然说自信爆棚也不是一件好事，但就是适度的，对，适度的，正常、嗯、正常范围这样。而且我觉得，就算有时候那个想法是天马行空的，然后你也知道说，哎、欸，以现实来说真的是很难达到，但我觉得也难讲他未来会有更不一样的发展、嗯、像我最近看到就是、欸、其实真的现在很多小朋友很喜欢想要当网红或者当 K-pop 明星、嗯、可是、欸、真的可以成为 K-pop 明星的人真的是少之又少，你除了实力以外、嗯、还要运气各种掺杂在一起。对，可是就看到很多人就在讲他们哦，怎么不可能啊什么的，可是也很难讲，如果他最后没成为 K-pop 明星，他也可能会走出另外一条其他的路。但的确是这样，但在这边我就没办法敢用制高点说当我成为了一个爸妈之后我会不会让他去当 K-pop 明星，我不知道、嗯、我没办法说。对啊，这没办法说啦、哦、就是当你当下你真的成为父母那一刻才有办法知道你到底会怎么样。我觉得可能要看那个过程、欸、因为如果他只是稍微讲个几句说哎、欸，我要打毕业我要干嘛，可能有时候听听嘛，但如果哎、欸，你看到他的行动开始出来了，可能加入球队去练球啊等等，那可能对啊，至少从台湾打起也不错啊、欸、那如果你的小孩高中差点肄业，那你会骂他吗？你会拿拖鞋打他吗？不会，我会跟他说哎、欸，爸爸曾经也差点肄业然后这时候阿嬷就会从后面拿抹布出来抽他我就跟他说哎、欸，我跟你讲哎，肄业其实也可以念大学对
哎、欸，可是呢，如果我们可以争取到学校就是开这个课，让我们去重补修，其实也很好哦。有毕业还是比较好嘛，对不对？阿嬷会一直抽两个人，你还在讲这个？看你那个故事，又不是我在那边帮你，你就是毕业了。哎、欸，我完全能想象小迪其实会给他两个选项。那两个选项他都不会强求，对。然后这时候，这时候阿妈就会生气，阿妈真的会很生气。阿妈还能达到，还是尽量达到啦，我还是这么认为的。对，所以很棒，我觉得蛮有感触的。梁宝爸辛苦了，辛苦了。哎、欸，可是，但我又在想，如果我爸妈跟我，就是说不定我这个人就是需要被管教。因为如果他跟我是成为我的朋友，我可能就不会鸟他，然后我可能现在就是在做很坏的事，这件事值得思索。有一天找温蒂来上节目，看他到底怎么看你的。我绝对不会让他上节目的。每个人都一个价码，好不好？哎、欸，哪一天我们就有钱请温蒂来了，各自爸妈上。都不能，我真的哎、欸，他出现，我这就是我死亡的那一天。他就会爆料我各种丑，哎、欸，他最致力于爆料就是我各种丑闻丑事。那就是我们想要的啊，欸就是、对啊，我们就是要这个、啊。哎、欸，不谋而合、欸，哎，我们要他来特别来宾，但我们给你钱，好不好？你赚那个来宾费，哎、啊，你不用来录，我们会跟。他录就好不谋而合。我想要变成那样的人，可是就是到底能不能那样的人，到底是不是，我觉得很难耶、欸、对吧、啊、我觉得教养真的也好像也没有绝对啦，因为对啊，也没办法参与到或是插手到每个人家里的教养、嗯、那就是好像 对、啊、對，人各有命，生命自有出口，真的人各有命耶、欸、好的，谢谢这位梁宝爸，谢谢你，谢谢不让我们的节目，谢谢。好的，那小迪再来一个，那再来一个留言，他的名字叫做居蟹，螃蟹的蟹。然后他说：“小迪，我跟你一样留了五星好评。”他说：“嗨，史迪，枪枪枪枪枪枪棍，我是第一次浮出水面上的小迪0627，平常只会在地震时在群组汪汪以外就没再出声了。但是今天听到89.5集时，我不能再忍了，因为小迪，我跟你一样，我老母在怀上我的时候也去做了检测，医生说我可能会是个唐氏宝宝。抱歉，这里没有不敬，建议老母不要把我生下来。还好老母之后去做了更大间的医院，做了更详细的检查。”确定我是个健康的好宝宝，我才可以出生。但偶尔在家庭中过于爱好自由，喜欢做跟别人不一样的事，想法总是跟家族的人很不一样的。我会想，我真的正常吗？还是其实是第一间检查医院检查的那样有问题呢？我不知道，但我知道的是我爱你们。希望有机会可以被念到，如果有机会可以被念到的话，可以请你们帮我跟我的学弟说，嘿，北极熊宝贝，我被念到喽，谢谢你们。什么意思？为什么学弟？欸、什么叫北极？他真的很特别、欸。前面讲这样的故事，然后后面是嘿北极熊宝贝，一个峰回路转这样。哦，对啊，很不错、欸。那小迪怎么回应他呢？我怎么回应？没有，我只是也被他勾到了，因为他就说他跟我一样嘛。对，嗯、小迪喜欢找有同乡啊、共感的这种。对，哎、欸，只能说来到这个世界上就是一个机运啦，好不好？嗯，对啊，那感谢，就是抱着感恩的心。好的，那感谢这两位听众的分享。那留言数很多，所以我们每次在试时间再挑几则来念。没错，这一集聊蛮多事情的，大部分其实蛮围绕在家庭上的。我现在脑中就在回荡我妈说那个帅哥啊，没有，我回荡的是巨婴哎、欸。啊、哦？为什么？因为我一直在幻想那个场景，一起跟邻居搭电梯、嗯，这样一个尬聊，然后最后不小心喷口而出，哎、欸，巨婴也蛮像我会做的事。学习的才知道，原来爸妈不会想要听到，或爷奶也不想听到自己手上握的那个小孩是一个巨婴。一半一半啦，不一定。一半啦，像我家应该就会想听到。哎、欸，好，因为真的、欸、是巨婴，真的大只，这个巨婴。我蛮喜欢我们聊到这些很不一样的话题，就是其实是我们以前、哦、我们根本甚至没有经验的话题。对，可能也不急着现在要得到什么结论、哦、但是我觉得可以继续体验下去、欸、就更了解自己的过程，因为这个就是一个小生命，然后你如何跟这个有温度的小生命一起互动，然后互动中他长大你也长大，这真的是一个每个人我觉得会发展出不一样的故事、啊、对，也许是一个前哨战啦，就是你第一次这样子，哎、欸，史稿哥哥的联络簿、嗯，没错，需要一些刺激的时候就要用巴西 Int Vibration 大麻籽油爆跳式高潮翼，哎呦，还抹在我的太阳穴，哎，没错，感受一下宇宙的脉动啊，需要刺激的时候就一定要来一罐这个啦，哎，像一休和尚一样，哦，没错，哇，这个哎，这我们都还没念到哎，它上面那个文案是新超强动感柔豆酥爽麻热浪迎高潮爆跳糖搓揉蜜豆高潮液蜜豆高潮，高潮液，完全的名字，这时候给大家参考一下哈、啊，点击我们的资讯栏连结。生活要追求各种刺激，哎、欸，就可以从这边找到一些刺激。喜欢小刚每次的出现，那
最后的最后，我想问，就是你觉得这个十五梦，你可以用几次？因为其实一开始会有点却步，就会觉得，哎，它感觉量蛮少的嘛。来哦，这个 CP 值教主算给你听。这个呢，就是挤出来以后，因为我刚才小刚有说，就是不需要太多嘛。那不需要太多，到底是怎么样量化呢？大概就是两粒米的大小，就这么多就可以了，就可以把你的小老二就涂的一个保护层。一粒米几公克呢？0.0715克。那两粒米乘二嘛，对不对？然后你拿十五梦去除以这个克数，哎，你可以用104次。哎，其实还蛮多事的。哎，愉悦可以就这样买到，其实是一件就是很棒的事。哎，对啊，哎，这叫欢愉耶。欢愉。好的，那感谢小刚小迪帮我们精算，然后也感谢小刚的体验。我们大家下礼拜见。大家下礼拜见咯。哦，最后的最后，如果是女生的话，这个东西是符合女生私处 pH 值的嘛？因为成年女性的私处酸碱值约在3.5到4.5之间 pH 之间嘛。It 这一款它有模拟女性爱意 ，pH 值在4.0左右，没错。所以女生也不要害怕哟。感谢你的补充。阿布。